然而笛声对已经恢复完整身子的幻魔人起不到丝毫作用。悟空和雾天见此情况，主动冲刺上前发起进攻，但他们二人刚飞到敌人面前，幻魔人便迅速出现在另一个位置，一拳将悟空从空中给击落回地面。感知到幻魔人的实力不容小觑，悟空、悟饭、悟天三人一前一后摆出作战姿势，立马暴气变身成为超赛，一同冲刺上前继续发起进攻。但三人的攻击都未成功命中对方身体，毕竟敌人能将肉身变成诡异的气体，这些气体在迅速从另一个方位凝聚成实体，众人根本难以看清对方的动作。悟空连续被幻魔人这种招式给击中身体2次，暂时下线。至于曾经将大伯打得落花流水的神秘悟饭，面对幻魔人这种来去自如、宛如开挂般的招式，也感到束手无策。趁悟饭自言自语时，幻魔人立马变换出实体，将他死死别在手中。好在此时一发冲击波袭来，救下悟饭。幻魔人看向一旁，发现不远处站